他们有嫁妆，是自己的钱，买个手炉就跟买串糖葫芦似的。我那几箱破烂玩意儿，连箱带布都凑不出20两。我的俸禄就是你的嫁妆。要不你还是生个气吧。我气得七窍生烟，夫人可以服侍我歇息吗？这个不能，你换一个。我看你能得很。这些天楚清雅忙于公务，每日只能睡2个时辰。好容易挨到休沐，恐怕是想让他也经历一番缺觉的痛苦。鏖战到3更半夜，可算把那500两银子从他身上连本带利的讨回来了。江离十分后悔没把他今年的俸禄给花光，他太有道德了，他就不该对他抱有任何歉疚之心。这天杀的狗官活该倾家荡产睡大街。一觉到天亮，午饭的时辰都过了。江离被楚清雅从床上薅起来，顶着一头睡得乱七八糟的头发，软绵绵的站不住脚，望着他的目光煞气腾腾。休息好了。他情不自禁地吻上了他的唇角。府中要来人拜访，夫人需随我见客。不想见，我还没吃饭呢。我正是来叫你起来的，先吃些东西垫肚子。说罢便传了饭，一碟碟地端进暖阁里。别吃太多啊，晚上是宫里的御厨做了菜，太监送出来。来什么身份的客啊？我这府自打住着就没来过人，这回添了人口，5部的尚书写的家眷递了拜帖，来吃一天冬至宴。5部全来？再加一位阁老，他们若不来齐，那就有结党营私之嫌，这下都找机会来了，以后也就不必来了。从前我一个人想推了简单，现在是2个人，还是新婚未满3月，再不见就不合礼数了。这么重要的事你现在才跟我说，昨晚怎么一个字也没提啊？昨晚情之所至，一时就忘了。你不是起床了吗？就在家里也不知道。来10几个人，还有小厮仆从、轿子车马，总得提前备着歇脚处吧？江离一想，那么多事儿没做，恨不得立刻跑出去操办。要是没招待好人家，整个京城不都传遍了，要笑话我们的。不就吃顿饭吗？要不要我们自己做？吃出问题那是宫里的事儿。再说府上还有管家，近100个家丁丫头，他们白长手脚不会干活。那也要我先训一训话，提点提点呢。饭桌上谁跟谁不能挨得近，马厩里谁的马要先喂，送菜的太监要给多少赏钱，这些都是要紧事儿啊，楚大人。夫人省什么？你一提点，我今年的2000担俸禄怕是也没了。你就在席上同我坐着，看眼色，说些体面话。只要一群官儿不吵起来，那就万事大吉。吃完这顿，下次再也没有了，好不好？你要是准备太周全，叫他们天天惦记着咱家，逢年过节吃我的用我的，没个清静。感情你当了这么久官，还怕应酬啊？夫人明鉴。楚大人，他们什么时候来啊？有时。我这就去临时抱佛脚。你这是垂死挣扎。不许说丧气话，我干代笔上考场的，听不得这4个字。说着腰也不酸了，饭也不吃了，换了鞋就往外冲。你知道他们什么样的人就去抱佛脚啊？你们这些衣冠禽兽，贵堂都有卷宗记录。我跟你说过，杜衡知道的我也知道。裴阁老，早听闻您爱听戏，我请了个班子，这出《金钗记》您给品评一二。裴翰林清高了一辈子，不知道怎么和人交往，乐得听戏。惭愧，老夫适才吃了些饭菜，有些发困，不能陪小阁老和诸位说笑了。夫人，你祖父是江翰林吗？30年前，老夫和他一处上职，有些印象。他家竟生得出你这样的孙女，你是哪个房的？您说笑了，我是3房庶出的。楚某去江家登门拜访过，捉金自是比那些人强得多。莫说德容严公是江家女儿中的翘楚，整座永州城都找不出比他更会读书写字的。小阁老，老夫荣幸，这可是你今晚说的最长的一句话呀。随后兴致勃勃地听起了戏。你从何处变来的戏班子？对门邻居家借来的。就这么1个时辰，亏你想得到。两人再回到席间，
夫人们正你一言我一语地讲着自家孩子读书的光景，把江离完全听懵了。我家幺儿现年4岁，寅时就起来读书了。他爹出门上之前要抽背《诗经》，背不出就打手板儿。我侄子7岁了，每日从寅时学到戌时，早上先在家背2个时辰的国语，再跟舅舅去营里拉弓射箭，下午去王翰林家学琴，晚上回来，他还捧着一本兵法，坐在车上看呢。明年开春就要去国子监读开蒙班了，也不知能不能跟上。我们家那个小祖宗都8岁了，他哥哥在这个年纪都出了诗集，他却只会背4书5经。我们还说不得，一说呀，这孩子就羞得哭，说这辈子也成不了薛世子那样的人物了。夫人们个个面带愁容。忽然有人问江离：妹妹，你们可想好以后给练公子请哪位先生了？京城的先生很难请，是要排着队3顾茅庐的，束修至少要准备300两。江离毛骨悚然，拍拍楚清雅，低声道：问你呢，问你呢。楚清雅听的也是心惊胆战。什么3顾茅庐？我若有小孩，叫他天天睡到日上3竿，睡好了再去玩，谁管他读什么诗经国语？明渊呐，我今日仗着年长，私下要说你几句。京城里的父母，只要认得几个字，没有不为子女读书烦神的。只怕你有了公子，比我们更催他悬梁刺股呢。你看薛阁老家里，不但儿孙读书抓得紧，女孩也送到国子监上课，这才叫满门的书香气。我本想把小女也送过去，可是想想她读书也没用，读多了反倒是淘气，长大了不听我们的话。国子监还有女子读书？妹妹不知道，京城多的是不拘小节的人家，想挣个文名。以前有了扮了男装的郡主和千金小姐进去读书，因为门第太高，大家都看得出是女子，却不敢欺负。他们读这个就是玩儿，读1年半载就回家了，都是金枝玉叶，哪吃得了这个苦？楚阁老，休沐过后，您去不去国子监讲学啊？按例呢，6部每年要出2个尚书，我们都轮过了。您是第1年的尚书，第1年的阁老，才结了个天大的舞弊案，去给他们讲一讲大燕律令，肯定座无虚席啊。诸事繁多，难以抽空。只有国子监里的学生才能听吗？外面百姓来看热闹也是有的。孔夫子说有教无类，这一日不是监内的先生授课，就敞开大门了。我若去了，他们怕是都下得不来。礼部尚书想想他的名号，好像的确如此，便没有继续这个话题。亥时了，宾客方离场，看着所有马车都消失在巷尾，长舒了口气。姐姐，你喝多了，别走这么快，会摔的。我乐意。送了阿芷进屋，姐妹俩在房里絮絮叨叨地说着话。楚清雅在外头听得不甚清晰，好像是什么读书考试。江离出来时，脚步都有些歪了。夫君，你真不去当先生？不去，喝那么多酒做什么？又没人逼你。哼，你要是能喝酒，我才不喝。哎，小阁老，你太没用了。楚清雅忍了忍，踹开门，走到暖阁里，换人端水来洗漱。是，夫人是女中豪杰，巾帼英雄，天下第一有用。江离却一扁嘴，似哭非哭地嚷道：我才没用，我生下来就没用，我要有用早给自己考试去了，干什么为了10两银子给那些烂泥扶不上墙的蠢材考功名？这也不是你能决定的，这世道啊，原本如此，也许以后会变的。告诉你一个秘密啊，我早就想休了你。早知道了。他淡定地拿湿帕子给他洗脸。但是跑不了啊，我拖家带口的。
江离就一个妹妹，什么拖家带口啊？跑到哪里也找不到能说话的人，你懂不懂啊？我没把你休了，就是因为有时候我们能说上话。说完没有？赶紧睡觉。我不想跟你睡觉，你每次都要好久。这时丫鬟刚好进来，楚清雅一把捂住了她的嘴，江离就开始的挣扎。你还说不会生宝宝，你就是想我给你生好多宝宝，你这个坏人！楚清雅头痛欲裂，喝退下人，哄着她。生一个光读书就要花几百两，我才养不起呢。那你为什么老是在人家腰下面塞枕头？书上说这是接宝宝用的。能不能不说话了？哎呦喂，这不是怕她腰酸吗？别乱蹭。楚清雅耐着性子给她脱衣服。你香香的。楚清雅忽然不想动了，就这么抱着她静静地坐了一会儿，手在她背上轻轻地拍着，没拍几下，她又呜呜地哭了起来。娘，我好想你。阿离，那个狗官，他欺负我，你去和阎王爷说一声，让他下辈子变条狗。他怎么欺负你呢？他天天晚上都想欺负我，做羞人的事。他是喜欢阿离，喜欢的不能再喜欢了。我才不管，我讨厌他。能不能换一个夫君啊？他居然说我写的不好，写的不好，写的不好。你不要乱告状啊！是说你写的差强人意，哪里说不好了？有差别吗？有差别吗？他看不起我，我明明都那么努力了。他怎么敢看不起你啊？我都那么努力了。阿离，你想要什么？半天了，他才掀起眼皮儿，神情恍惚地看着他，终于认出了面前的人。夫君，早点歇歇啊。你跟我说，喜欢什么样的人？文章写得好的，挺好的。你不如直接说薛战2个字，你连见都没见过的。你怎么知道？我去国子监不就见到他了？我不许你去。我就要去，我还要带安芷去，他可想去读书了。夫君，我要去嘛！夫君。江离越是这般讨好，楚清雅就越难受，偏过头不让他亲。你骗人，你根本不喜欢我，还抢我的荷包。江离，你别作。夫君不喜欢我，我要去上吊。你赶紧去，迟了就要同我一起投畜生胎了。我中毒了。我已经死了，用不着上吊了。你怎么这么能演啊？喝醉了还能编出戏给我看。快点起来，地上凉。死人是不会动的。起来，要着凉了。要夫君抱。那你喜不喜欢夫君？要夫君抱吗？哎，我算服了你。看你明日酒醒了怎么？夫君！那你能乖乖睡觉了吗？要夫君抱着睡。不怕我欺负你啊？他没回应，仍是攥着他的衣角。就这么弹指一刹，他竟然呼噜哈啦的睡着了，嘴巴里还流了些口水。唉，
晚上的酒啊，后劲儿是真大呀！一夜北风呼啸，有人辗转，有人酣眠。翌日，江离再一次顺理成章地启齿了。他总算是知道头痛欲裂4个字是怎么写了。昨夜我喝多了，没做什么出格的事儿吧？没有呢，都是大人在陪着，要有事他肯定喊我们。大人上哪儿去了？卯时就起了，装了几匣子礼物，说上人家拜访，约莫要傍晚回来，叫夫人不用等他用午饭。他不是最讨厌私下交往了吗？江离感到疑惑。他闲着无聊，去后院找阿芷。小丫头正在房里埋头练字，练的还是馆阁体。今日怎么写了这么多啊？姐夫早晨看了说差点，让好好多写几上，他回来要查。江离心想，楚清雅还真把自己当回事儿啊，连小姨子的功课都要检查。过节休息休息，趁你姐夫不在，咱们到外城逛逛去。你去吧，姐夫很严的。你何时跟他这么亲近了？谁让你天天那么迟才起床，现在也不看我练的字，都是他看。姐姐现在要管好多人，很忙的，所以经常熬夜。江离面不改色心不跳的骗孩子。阿芷执意不肯去，他就只好带了瑞香和4个侍卫自个儿乘马车出去。这一逛就是大半天。楚清雅已经回来了，在外头跑了一天，来家只见乖乖练字的小姨子，他宿醉的夫人不知道上哪儿鬼混去了。晚饭时，他夫人终于是悠哉悠哉地从外边回来了，肩上背着搭裢，手上拿了个羊肉胡椒馅的烧饼在啃，蘸了一嘴芝麻。你吃吧，我下午吃多了。夫人昨夜喝了那么多酒，还能逛得了街？我酒品好，喝完不闹，睡一觉就恢复了。我买了些糕点，你可别跟我抢啊，都不甜，是我自个儿吃的。酒品好？谁给他的自信呢？谁吃你的东西，塞到我碗里我也不吃。你白天上谁家做客去了？不关你的事儿。等了许久不见江离问，他往珠帘后边瞥了眼，他那儿正弯腰轻点着箩筐里边荷叶包着的糕饼，口中还念念有词。我去礼部衙门和值班的说了，要去国子监讲学。哦17那天给监生们讲一个时辰的律令，说些案情。楚清雅有些恼火。你就不问问我为何去吗？大人不是昨天才说诸事繁多抽不出空吗？今天同同僚商议后，觉得有必要向天下学子重申科场规矩，你也可以去听一听，好痛改前非，面壁自省。我是你夫人，又不是要考试的学子，你对我讲长篇大论是对牛弹琴，白费口舌。哼，刚称我大人，怎么又变成我夫人了？你恶贯满盈，必须去听。我恶贯满盈，朽木难雕。我拿刀指着你，看你还难不难雕。江离隔着帘子对着楚清雅做了个鬼脸。去不去由你，我要带阿芷去，叫他别跟你这个姐姐学坏。带阿芷去？你吃不吃这个？尝尝。京城的冬天比永州更冷，早间摸黑出门，寒风吹得人骨髓都冻住。他领着阿芷下轿，嘱咐了几句，让他跟楚清雅走。姐姐，我有点怕，你不陪我去吗？姐夫给你挑了个老师，你们去熟悉一下好不好？如果不喜欢咱们就换，进学堂之后就不能换了。学堂里肯定没有女孩子。人家郡主侯府小姐能上课，你也能上。要是有同窗欺负你，你就跟他们说你姐夫是那个一次腰斩30个人的刑部尚书，没人不怕的。你和他说什么混话？你们几个先去聘用大殿里等，我陈时迁回来。夫君是第几个讲学？当然是第1个，讲完就走，免得让几千人害怕，连听别人讲学的心思都没了。还真是挺有自知之明啊。等这俩人走远，杜衡和玄英一前一后的把他夹在中间，生怕给人占了便宜去。夫人，这里风大，咱们先进殿。此殿是供天子讲学所用，住得极气派。面阔9间，
回廊环抱。夫人，您往前坐呀，最前面是教官和朝官的位置，已经安排好了，后面的都是学生和监外百姓，离得太远了。江离才不想在前头呢，他要是打个盹儿，上面讲学的人就发现了。我觉得这儿好得很。两人无法，只得一左一右也坐下来。快到辰时，进来的人愈来愈多，有统一穿着的学子，也有裹得厚实的男女老少。放眼望去，人山人海，黑压压的一片，却无人敢大声喧哗。只听几声鞭鸣，侍卫开道。国子监祭酒和2名司业引着几位大人从正门口走入，径直来到顶前方。是楚阁老吧？哟，他闺女都这么大了。别扯淡，刑狱官不能养外室，那是人家小姨子。年过花甲的祭酒大人射阶而上，在右边的御案后落座，高声说了些皇恩浩荡、海晏和亲的场面话，又宣读了每年都要讲一遍的老规矩，最后介绍了今年莅临的官员。果然，当飞袍乌纱的楚清雅头一个走上御阶时，全场鸦雀无声。他的视线扫过前几排，阿芷身边的蒲团是空的，店里全是人，一时半会儿还真分辨不出他的夫人藏哪儿去了。也罢，他爱听不听。楚清雅的声音停了，意料之中，店内并无喝彩。4时已到，诸位可有不解之处？学生们都低着头，无人回应。此处既非朝堂，也非刑部大牢，若有疑问，尽可当众道来，本官当为足下解惑。依旧无人说话。忽然，一个人影在靠近殿门的席上站了起来。大人万福，小女是永州人士，随父母入京经商，今日有幸听您一讲，膜拜至极。方才大人为我等讲述了豫昌省科场舞弊案，您令行禁止，手段雷霆，乃是依托阁臣和刑部尚书的身份。若无此品级，想必不能在短短3月内将那恶贯满盈的贵堂连根拔起。此言一出，众人哗然，几个大官也是震惊地转过头，说这等嚣张之言，就不怕把你全家拖到菜市口腰斩吗？然而楚清雅望着他，只隐约哼了一声，淡淡道：在其位，谋其政，负其责，尽其事。大人说得好，天下都知弘德元年的会试和殿试，大人遭遇舞弊，无缘3顶甲。如今您已是朝廷肱骨，红袍加身，风光无限，为官10年，历经沧桑，心中所感应与当年大不相同。小女斗胆一问，倘若大人回到当年的境地再考一次，是会逆来顺受，默默认了那倒数第3的名次，还是会全力一搏，以一介白衣之身揭露舞弊之风？辟雍大殿里近1000人，在他问出这个刁钻的问题时，全部都沉默了。什么叫初生牛犊不怕虎啊？真敢呐！逆来顺受，便心中不甘；冒险检举，父母便为我所累。无论本官怎么选，结果都不如意，只好顺其自然。本官从未后悔过科举入仕，为官10年，表面风光无限，实则身心劳苦。问诸位一句，世上难道只有白衣之身才会逆来顺受，忍气吞声吗？面前这几位大人应深有所感，无论是何身份，活在世间都要受掣肘，人不负你，自有天来负。本官当年为人所负，被那些舞弊之人就能钻脱，挥回天网，得以善终吗？本官是信因果的。科举名次并不能决定仕途通顺与否，本官若名列前茅，说不定现在还在翰林院里编书呢。当年宪宗受本官编修，次年就外放到北疆苦寒之地当县令，蒙先帝亲眼，擢为盛京府通判，后来又升了几次到眼下的位分。家宅安宁，高堂俱在，夫人美而贤，甚得我心。不能不说是吃了当年的亏，享了今日的福。
望诸位牢记于心，兢兢业业，恪尽职守，不怨天尤人，方能成事。江离款款坐下，许久未听到动静，低声道：“都哑巴了。”才！杜恒扯着嗓子叫起来：“才！”玄英也吼起来。这两声犹如公鸡打鸣，唤醒了人群。殿内的喝彩之声排山倒海，此起彼伏。你还要不要听别人讲啊？姐夫，你讲的特别好，虽然我听不懂，别人的我就不听了，肯定也听不懂。那就找你姐姐。他一出殿，就有乔装成百姓的侍卫从人堆里挤过来。统领，该带夫人回去了。你叫她去官署吧，我好不容易出来，今天要在这里听完，下午还有殿内的博士会讲呢。大人见不到夫人是不会回去的。你去同他说，我今日可是给足他面子了，他也应给我面子。我带着杜恒在国子监，要是出事，让他找杜恒问罪。凭什么是我呀？玄英把那侍卫赶回去。夫人，我得跟着大人，您要是去见那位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那位是哪位啊？就是文章做的顶好的那位。江离悄悄地从袖袋中拿出了一锭银子塞过去，俩人对视一眼，都点了点头。不送。玄英出了殿，楚清雅和阿芷已经上轿了。回大人，夫人难得出来，想在国子监多看看，她甚是关心小姐的好舍和斋房，您看要不要派个人领她去？我都打点好了，她还费什么劲？话音刚落，自己便明白过来，冷哼了声。感情今日这么乖觉，是要我卖她好处？哼！你亲自跟着，告诉她晚上若敢不回府，本官便一封休书打发她回江家，让她和她那5个姐姐绣花去。大人忘了，今日小的还要去牢里拷问南岳刘明，查那6个兄弟身上中的毒。那边叫个机灵点的，别让他上个茅厕又跑了，勾三搭四还扶着人走路。一提到这码事儿，不禁又道：杜恒斗不过他，别叫他给卖了，让他回来。玄英去了，不久来复命。那孩子说他要跟着夫人，替您多说点好话。楚清雅一听就知道，他俩又串通着赚了外快。他要是看不住人，让他凭着肚子里几滴墨水拈花惹草，本官这顶乌纱帽刷绿了，给那姓薛的陪葬。哎，是。江离在桥下活动腿脚，掰着饼屑喂水中的锦鲤，身后还有一些没能挤进殿的百姓踮脚翘首，对讲学煞有兴趣。大娘，你也想进去听吗？我哪听得懂啊，就是凑热闹。每年国子监只有2天让我们这些人进，我看一看有哪些大官来了，回家讲给我小外孙女听。他多大呀？还小嘞，才6岁，也想读书，但是没钱呀。有钱也未必送女儿去读书，京城那么多官老爷，也不是家家都不顾千金小姐的名节，送他们来国子监呢。我听他们说，今天楚阁老就带了一个，我外孙女要知道啊，嫉妒打饭都吃不下。那位小姐啊，真是上辈子修来的福气，投了个好胎。江离心里不知道是什么滋味。以前阿芷也是没有这个机会的，连江家的私塾都去不了。他自己读了书，可除了走歪门邪道，依旧没有可用之处。江离恍恍惚惚，把手里的饼都掰碎了撒了下去。哎，夫人，在位就撑死他们了，这些鲤鱼是皇家的。哎，我也是第一次来，这条件比朔州官学要好多了。我那时候要是在这样的屋里上课，还用得着跟大人东奔西跑的吃苦吗？你家大人读了书，不也东奔西跑的吃苦？他既然能中解元，考了秀才后应是有贡生名额的，家里怎么不让他来国子监读书呢？大人考秀才的时候才10岁，老爷官位低，夫人又是教坊司出身，怕他受同学欺负，没舍得让他去京城，就在璧山县学里又读了4年。他中解元后，老爷夫人都乐疯了，在县里横着走，县令见了老爷都得作揖呢。还是爹娘想的周全，直隶省的解元可比永安省的解元难考多了，
全是什么4岁背诗经，7岁背国语，8岁出诗集的怪胎。若你家大人在国子监读书，那不得寝食难安吗？好好的文曲星下凡，变成渡劫。倒也不至于。两人又去了西面的号舍。先生们的住所和学生们在不同的院子里，从外头看要宽敞些。楚清雅把阿芷弄进了程浩一间朝南的屋子，号舍外有人守着不让进，江离就在外面等着。杜恒使了个墙头功夫，挠身翻进了院子，去了一会儿回来道：那伴读小丫头挺机灵的，房里已经布置齐全了，床席干净，文房四宝，衣箱饭盒都有。同住的那个女孩子是镇远将军的女儿，比小姐大1岁，会武，没人敢欺负她，和伴读在踢毽子玩呢。他想的怪周到的。就是嘛，我姐夫可没对我这么好，我才15就被家里赶出来谋生了。你们大人15的时候也独自在京城谋生啊？翰林院那是什么地方？里面个个人精，都不能得罪。夫人今日怎么为大人说起话来了？江离一滞，好像真的是哎。我又不是意气用事的人，他做得对，我说他干什么？他硬着头皮。江离还想再逛逛，到了东面社圃和仓库，就要凭身份才能进了。他腰上虽配着宫里赐的一品诰命玉牌，却不想拿这个压人，转去了北面的藏书楼。麻烦小哥了，我家孩子在这里上学，借此机会看看书。夫人请进吧，圣贤书本该是谁都能读的，今日里头没人，您正好上去。若是来了人，千万别叫人瞧见，要在酉时锁楼前出来。楼中书架林立，墨香扑鼻，架上码着密密匝匝的书籍，比江府的藏书还要多好几倍，有些还是罕见的古抄本。江离屏住呼吸，轻轻地摸到书上字儿的时候，都要激动地打颤了，聚精会神地翻着一本又一本，恨不得做个贼，把这些宝贝全投到家里去。这一看，浑然不觉楼外北风骤起，遮云蔽日。夫人，外面下雪了，要锁楼了，咱们得出去。这就到时辰了，他还没看多久啊。夫人，走吧。江离的目光遥遥地掠过拱桥，穿越雪幕，只模糊地看见庭中一抹背影，银冠束发，纯白的大氅如鹤羽，几乎融进雪中去。别出声。那人的声音顺风飘来，和雪一般明净。今日讲毕，快回家吧，天晚了。诸位有不懂之处，尽可来率性堂问我。本月我20念5，在一斋讲左传，大家都可以来听。薛先生，学生有急事儿，能不能帮我看一下明天要交的测问啊？薛博士，学生上月考核只得了半分，还差半分就修满了，您能不能跟六斋的助教说说情啊？先生，您帮犬子起个名吧，小人只有今日能进国子监。笔呢？我要写字。手忙脚乱了一通，俩人身上都没带，他便央着杜恒：弟弟，救个急，你帮我问那边的学生借个方便。杜恒哪敢说不啊，一溜烟的去了。好不容易等来了纸笔，他一个箭步冲去桥墩边，铺了纸，刷刷的写起来。快去给他，一定送到他手上。夫人，他要走了。那还不快去？可是大人，他要在这儿，我当着他的面送。杜恒凭着一副好身手，泥鳅似的滑进了人堆里，钻来钻去，扒拉到了最前面，混着人家的纸张一起递了上去。天哪，我五脏六腑都要被他们挤出来了。他拿到了吗？您就别等了，给他的纸这么厚一沓，咱们的夹在中间。看这光景，他今晚能看完都够呛。你见到他了吗？他长得什么样？光线暗，没看清。你就不知道多看几眼？再不走，大人要生气了。他早生气晚生气都一样，我帮你保住这个月的月钱。如此，小少年才不唠叨了。那我再去亭子里替夫人看着。
好啊好啊，麻烦你了。一沓纸足有20几份，全是学生的阅历功课。庭中的薛战颇为无奈，可被人堵着也出不去，只得披着大氅在灯笼下提笔批注起来。你们非得这时候来堵先生吗？一个个临时抱佛脚，明天要交了，今天才拿来求先生指点。也就是薛先生好脾气，要是换了个先生，看你们怎么挨手板的。罢了，下不为例，时间紧，无法逐字看，只能粗粗一改。粗粗改也好啊，先生救命之恩，无以为报。我考核一定能过了。县狱是哪位？没听过，许是那3堂新来的师弟。问的太多了。县狱在不在？先生，我是少爷伴读。他本人不在，我便写了交与他吧。这位小友拿我当年春闱的策问，指了几处弊病，我心甚慰。我曾多次与诸位说过，不要总是仿照我的笔锋来答题。我答的并非十全十美，如果是抱着考试能中的心来做功课，那读书就毫无意义。例如他说的这一题，今之良将如何取韬略于古之良将，收尾太平了，略显头重脚轻。我在国子监讲了5年课，至今没有拿他当过范例。可是我们助教说这篇做得很好啊。好与不好，我心里清楚。你别揪我耳朵！夫君怎么一个人在这里下棋？夫君等了多久？这么冷的天也不拿个手炉。你想下棋，我陪你回房下，如何？我是想下棋，我是突发奇想，大冷天从屋里跑出来，一个人在府门口顶着风下一个时辰棋。江离觉得他一口气可真长啊，说话都不带喘的。那你进屋等啊，我又不是不回来。谁知道你回不回家？我就要在这里等，看你敢不敢进门。我又没做亏心事，怎么不敢进门？还是你觉得我应该做什么亏心事？你倒是说说你在国子监听了什么课，见了什么人，这么晚才回来。我去藏书楼看书了。江离小声道。楚清崖是何人呢？审过的嫌犯没有1000也有几百，只瞟一眼就知道这犯人藏着掖着不老实。他也不问了，把江离押进主屋，拴了门，擒住双手推到暖阁里，往榻上一灌，脱了大氅就来搜身。你别碰他！夫人将这赃物藏在袖中，可见宝贝至极啊。楚清崖说罢，把那信函一撕，火气裂开。你敢撕他，我跟你拼了！好，我倒要看看这桃花笺上到底写了什么甜言蜜语，不能让我知道。我还没看呢，你不准看，他是写给我的。江离气猛了，抱着他的手一口咬下去。他吃痛的嘶了一声，仍然拿着那张信笺放在眼皮底下。自负嫌弃，人生在世，多有不称意处，唯有读书醒字，神交会友，方能忘一时之烦忧。读县狱之字，锋芒毕露，非池中物，一步金不伐，朝前夕替，厚积薄发，日后必成大器。书未尽情，应似面会，薛令已手速。楚清崖看毕，心下一松，纸张飘然而落。短短几行，墨字清雅飘逸，从头看到尾，才华向后飞；从尾看到头，才华向前流啊！江离一下子笑出声。他写的是嫌弃啊！他让我当学生，对晚辈也用手速吗？太谦逊了吧，太和蔼了吧！他说我判词做的极好，极好。楚清崖甩开他，痛得钻心呐。江离下口也太没轻没重了。江离还在那儿咯咯笑呢。我就知道他是个君子，他还说要跟我面会呢。他薛战是君子，赌我是小人。我今日高兴，不计较你了。你再说一遍，谁叫谁？
楚清雅压下来夺他手上的信纸，江离啊的一声捂在心口。你要是撕了，我再也不同你说话了，我回永州去。你回去，现在就回去。2张纸宝贝成这样，为了他连我都不要了，连家都不想回了，你还咬我？你别血口喷人！楚清雅手背的咬痕渗出鲜血，正一滴滴的往外冒呢。啊！你别动，出血了！你就这样恨我，把我伤成这样，我也知道我有多大的本事，够你伤几回呀？有假哭？我给你包扎。我不要你来卖好，你咬了这次还有下次。没有下次了，若再咬你，让我下辈子也变条狗。什么叫野啊？楚清雅生气了。江离哑口无言，药粉撒上去，他的手颤了一下。你忍着点啊。江离的手指很灵巧，拿沾过烈酒的细布条绕来绕去的包扎，这一下竟有什么东西从他的袖子里滑落出来，是一张带字的纸。江离拿起来，刹那间瞪大了眼睛，不敢置信地问：你？竟是一份国子监的监诏，上面清清楚楚地写着大燕建丰元年11月17，永州江县狱，年18，面白无须，受文华殿大学士楚清雅所荐，陛下考其学问，文采出众，特赐其恩鉴，入国子监肄业。你今日入宫了？前几天去的，今早去祭酒那落阴。你这算是恩荫，但破了旧例，不是子孙辈。我同他们说，我只印这一个，往后生了孩子不印他了。我最多送2个女子进去，但执照只能做1份，多了便要乱套。你这是欺瞒天下人，这些人都知道我是谁吗？除了薛阁老和陛下，其他人只知道我印了个姓江的，但你看看这上头有哪个字是假的呀？江离愣愣地看着他，眼眶渐渐红了。我在门口等了好久，等你回来想给你看。我没有让你去，你为什么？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伤你的，真的对不起。我只是去藏书楼看了书，然后去看他批课业，我没有干坏事。你吓到我了，我以为你要把它撕掉。你原来就是这么喜欢哭的吗？就他这样，别人说2句就要掉眼泪，还怎么在柜堂里扮男人进考场啊？你才喜欢哭。江离原来真不这样，要这样一家3口早就被人欺负死了。可不知为何，嫁给楚清雅3个月就发生了这么多事儿，连性子好像也变娇气了。楚清雅一手拿着自己费尽心思讨来的监诏，一手拿着薛战的信，问他：你要哪个？我都要。不行，只能选一个。你开玩笑的。我从不开玩笑。江离抢过他手上的监诏，突然掐了一把他的腰眼儿，自己却傻了。你怎么不怕痒啊？楚清雅板着脸，他不死心的又掐了一下，只听扑哧一声，江离啊的叫起来，手一下钻进他的衣服里，使劲往他腰上招呼。我教你装，叫你装。打闹间，衣带散开，楚清雅被他扑倒，左掐右弄，胳膊揽住他的背，也是笑得眉眼弯弯。你不喜欢我这样的，就喜欢他那样的。你夸他文章好，品性好，是当世少见的君子，良金美玉的探花，他给你的信你宝贝一样收着，你可知我心里是什么滋味？我只不过是让你认我这个夫君罢了，如何比愚公移山还难？薛世子那样的，没有人会不喜欢。我没想过嫁他，也嫁不起。你嫁不起他，就嫁得起我。也是我想门想户的，好糊弄。你给我个荷包，我比你那信纸还要宝贝，剪碎了都从灰坑里跑出来。我就是你挑剩的男人，用完就丢的帆布。我有多少个男人，还能挑剩下？楚大人，你要是块帆布，也是穿红袍绣仙鹤擦龙椅的帆布。我是什么金枝玉叶，怎么敢用你啊？用完还丢。
那你对薛战就没有一丝动心？什么叫动心？你说清楚。就是想和他在一起。我怎么敢和他在一起？他那样的人。你发誓？我发誓，我没有想过嫁给他，不然下辈子变条狗。江离心道，要是他早几年亲眼见到他，或许还真有这个心思。人生在世不易吟，日子是真没有盼头啊。你发誓就跟放屁一样。你知道还让我发？我还发过誓不嫁人呢。我知道你想听什么，我这就说给你。我十分仰慕薛世子，从看到他文章的那一刻就非他不嫁。多年来神交已久，今日一见，犹如天雷勾地火，山无棱天地合，乃敢与他绝。明日就要在你吃的豆沙酥饼里下砒霜毒死你，把你库房里的银子当嫁妆，后日就要嫁到靖武侯府当侯夫人。若他不收，做妾也愿意，情愿为他生10个娃娃，每个都受他的印去国子监读书。他是君子，我是小人，再来一次。江离腿都软了，想编个话来哄他，可他笃定不想让他开口，恶狠狠地吻上来，像只炸毛的狗。楚清雅的吻很重，是要圈战的印记，把他背对自己抱在身前。你不想看我，我还不想看你呢。谁说我不想看你？话语被轻哼淹没。楚清雅心里受不住，就要让江离的身上也受不住。泡完澡已是深夜，江离中途醒了一次，看他还搂着他，又呜咽起来，细声细语的叫他夫君，一连叫了10几次。真是被欺负惨了，红着眼和兔子似的，那可怜样只有楚清雅看了才不心软。楚清雅浅眠到下半夜，看江离这睡相就来气，下床拿茶水把炭盆给浇灭了。屋里冷下来，不过片刻，他的身子又神奇地靠了回来，如此楚清雅才安心休憩。夜雪下到清晨方停。我还以为大人会迟些起，没想到他起了大早，打着伞领小姐出府上学去了。大人睡得早，一向起得早。哎呀，你昨夜睡得沉，没听到那动静啊？昨夜大吵一架，又好了，再吵一架，再好了。不到4时夫人起不来的，每回都这样。你去厨房看看，补身子的药有没有熬好，端来盯着夫人喝。我进去收拾。脚步声在外间响起，江离第一反应就是爬回床上装睡。夫人，这药是大人请太医开的，要吃3个月不能断。您前几日是不是都倒了？我喝了呀。您喝一半倒一半，床下的草都浇死了。那草本就是枯的。楚清雅找的这太医40来岁，行医也就20年，是看妇科的。给他请脉后说体质虚寒，开了副补身子的药方，这里头不知加了什么鬼东西，苦的都不是见人嘴的，还又酸又腥又涩。瑞香看他又只喝了半碗，喝得生无可恋，欲哭无泪，有些疑惑。真有这么苦？好妹妹，你尝一口。瑞香才尝了，呸的吐在树雨里，表情顿时变得和他一般痛苦。春燕无奈，药都是难喝的，这太医既然能来咱们府上看病，定有2把刷子。大人信他，夫人也应信他。是药3分毒，这样稀稀拉拉的吃药，疗效反而出不来。我又没病，将就过吧。都3更了，您还不睡啊？你睡吧，明儿还要上职呢。您明儿不也要上学吗？我年轻，楚大人你都喝起党参枸杞了，不能熬夜。哼，你这样熬半个月还不掉头发，我就服你。是，你头发又黑又亮，比卫子夫还美。楚清雅拈起一绺头发放在眼前看来看去。你看个什么劲儿呢？夸你一句就成这样了。我头发是不错。咦，他起了一层鸡皮疙瘩。我听说编史书的人至少要熬到4更天才睡。你的薛世子自打进了国子监就一直在编书，而且他是一个人编，想必沐浴时掉的头发能凑出一颗脑袋来。编了5年，他兴许掉的
比我砍的还多，过不了几年就成秃子了。你嘴怎么那么毒啊？一天不说他两句就不自在？楚清雅舒服了。哎，我睡了。你睡。天还不亮，楚清雅就被扯着头发弄醒了。快起来，你说要送我去国子监的。江离盘腿儿坐在楚清雅的身边梳头。不就上个学吗？里里外外都熏了遍香，成亲那日也没见你隆重成这样。我总觉得你去了就回不来，你的心思回得来吗？告诉我。江离费力地推搡着他，他越抱越紧，温热的嘴唇往下移。要命了，你怎么一大早就想那些？正常男人这时辰都要如此，你还扭来扭去的不安分，回我一声不就得了？我下了学自然要回府，外面哪有家里舒服？那你回来可别魂不守舍，句句都跟我提他。提谁？明知故问。我请你好好想一想，从昨天到现在是谁一直在提他？我有提过半个字吗？你嘴上不提，心里全是。我看你心里才全是，你脑子里都能编戏文，听到个男人就觉得我要跟他私奔。楚大人啊，你不仅气量小，还自惭形秽。我没觉得我不好，是你太好了，我瞧着旁人都像是要抢你去做夫人，烦得很。良久没有听到回应，他抬起脸，只见江离愣愣的，嘴巴微张，漆黑的眸子盯着自己，目光似是惊愕。他扯起嘴角，我傻了，哼，就你这样的好什么好？像只小耗子，挂在我身上偷油，一肚子坏水。帐外传来下人的轻唤，楚清雅放开他，叹着气坐起了身。江离这时却不闹了，拿着犀角梳，慢慢地梳理着楚清雅乌黑如檀的长发，指尖绕着滑溜溜的发尾。他忍不住道：哎，夫人别梳了，再梳我就要去做和尚啊。哎呀，这一大早又在他手上掉了这么多根头发，他江离真是来克他的呀。这位同窗，在纸上落了名字就可以进去了。先生开课前不同我们说话，课后只回答功课相关的疑问。哎，你不舒服吗？江离飞快地写了江献玉3字，白着张小脸道：兄台，我肚子疼，敢问。斋长是个正派人，没笑话他，指了个方向。若是回来已经开讲了，你要轻轻地进来，不能打扰到别人。多谢。江离脚下生风，去了茅厕。江离一个人蹲了半炷香，越发觉得身子不对劲儿。等到支着腿脚站起身了，眼前金星直冒，竟是连路都看不清了。他皱着眉，不明白自己究竟是怎么了，裹紧围脖往斋房走。屋里极静，只有一线飘渺的声音从不远处传来，听不真切。哎呀，不行了，他要叫人，再也熬不住了。恍惚间，身旁有人焦急地喊了句什么，脚步声由远至近。叫白鹿带着药到秦氏来，他知道是什么。再来2人跟着我，各位先看书。说完便抱起他从阁门里穿过。整个斋室风气肃然，无一人交头接耳，东张西望。薛先生，他是怎么回事啊？要不要去叫大夫？如同一个晴天霹雳朝江离劈下。谁？这才第一面呐，他脸都丢光了。他书袋里还带着好些文章要给他看呢，怎么就成了这么个状况啊？血还在流，很快就浸湿了裤子。江离在心中求神拜佛，千万不要让他发现。不用叫大夫，只是跑得急，吹了冷风，需在暖和的地方躺一会儿。劳烦你们去把我那件银雕球拿过来，垫在榻上，再端壶热水。是。你先在这里歇息，稍后有人来照看。既然没上课，功课就不用教了。斋长会把你的名字记下来。先生，我能教。你不是率性堂的学生，没有听我的课，就做不来我部的课业。我还未写，先生怎知我写不来？我虽不是率性堂的学生，先生却也曾夸我功课做得好，
所以今日特意来聆听教诲。耽误先生讲课实在惭愧，并非哗众取宠。我并非认为你写不来，而是我的课业按讲义布置。你若执意要教，我当然不会阻拦。上完课，我叫人把讲义和题目誊抄一份给你，这样如何？江离心知自己太急了，误会他了，道了声谢，虚软地倒在榻上。你好生休息，喝些热水。他带着3名学生走回去，走回斋室，忽地问起斋长：“他叫什么？”江献玉，不知道哪个斋的。您说的不错，他是跑急了。原来是他吗？那的确写得来。昏厥了不知多久，再醒来，冷汗已退去。你不要担心，我叫侍女啊，给你换过衣裳了。我哥哥的学生都很好，不会往外说。哎，你怎么疼晕了还来上课啊？我从没见过你这么拼命的。真是麻烦郡主了，我也不知疼起来这么厉害，今日是头一遭。哎呀，你肯定是最近睡得太晚，要不啊就是受了凉。我每次来月事之前，我哥哥都叫人盯着我早睡，这样就没那么疼。他谈起这事儿倒一点也不避讳。江离苦笑，我昨天是睡得晚了些。你叫我白露就行。哎，你是谁家的女儿啊？我第一次见你呢。江离想了想，倘若直言已嫁作人妇，怕传出去会让御史弹劾楚清雅治家无方。你知道楚阁老送了他夫人的妹妹来国子监上学吗？我也是江家的，向他求了个监生的名额。啊？这倒从没有过。监里统共10几个女学生，家里啊都在3品以上，大多数没有兄弟。楚阁老把他夫人家的女眷弄进来，必定费了不少心思呢。哎，你家里也没有兄弟吗？我是有，却不是上学的料。我读书还成，想来见见世面。今天多亏你和薛先生了，要是方便，告诉我斋号和号舍，我明日登门致谢。哎，举手之劳，我哥让我来一趟，我还不乐得少上一堂课。我们先生啊正好抽背，让我给逃了。什么时辰了？快40了，我熬了红糖姜茶，给你倒点。喝完茶，两人又絮絮叨叨地说了些话，互道了年齿。我让青云扶你回号舍，我一个人去上课就行。哎，你笑什么？大长公主去永州拜佛的时候，我曾远远地见过一面，你生得和她很像。那是你没见过我爹的模样，你不觉得我哥哥更像他吗？见过他们的人都这么说。早上我疼得头昏脑胀，连薛先生的模样都没看清，只依稀听到他的声音，和殿下一样亲切。我走啦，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就来找我，我在这儿啊说话很管用的。出了秦氏，一个小厮正好跑来，手上拿着白马纸，见了他弯腰行礼。你跑这么急做甚？回郡主，世子让学生抄完了讲义，要送给房里那位，好做功课。啊？他现在怎么变得这么严格了？人家又不是他斋里的学生，都疼晕过去了还要写功课啊？这也太可怕了，不会回家也这么对他吧？您不知道，是里头那位主子自己要写，还呛了世子一句。他没那个意思，要有意思我能看不出来啊？母亲就要给哥哥定亲了，说有什么流言蜚语传到清河公主耳朵里，我就说是你们瞎编的。没事别乱嚼舌根。小厮连忙诺诺称是。这斋房到西边的号舍有好一段路要走。江离喝了姜茶，身子舒服多了，由侍女搀扶着走在雪地里。薛白露身边的青云能说会道，但很有分寸。江离只从他的嘴巴里套出了些寻常消息。分别时给了他一枚金瓜子做赏钱，让他知会主子明日收谢礼。薛先生，多谢昨日郡主照顾，这个全当谢礼，请你们一定收下。有心了，既然是给白露的，我就不替他看了。先生，
江离恨自己见了他就不会说话。我弄脏了您的披风，是给您和郡主的，就是不太好说，单送给您。更不像话了。江离在心中悲愤的检讨，他平日是真的没有这么笨嘴拙舌的。同窗之间理应互相照顾，我身为师长，也不能让学生在我斋里出事，所以昨日情急之下，让你在寝室里休息。你就算把这柄如意送到率性堂，学生们也不会说什么，无需担心风言风语。身子好些了吗？郡主给了药，已经好多了。先生还没看，怎知盒子里是玉如意啊？这是宫里御赐的麒麟木盒，我家中也有几只。这般长短宽窄，总不会装着一柄剑吧？江离看他笑，更紧张了，不知道与他聊什么才好，问他：先生早上没课吗？我平日在仪伦堂编书，或给剑生批些书字，评定月课，每月只有2、3次会讲。白露在诚心堂读书，明日要交本月的文章，让我替他改一改，不如说是重写。面前忽然又多出来一沓纸，馆阁体写得极工整漂亮，蝇头小字密密麻麻。他不看也知道这是什么。薛先生，我写好了，您若不忙。你想让我当着你的面看？我部的功课是下月初8交的，这个你知道吗？知道。县玉，你一个晚上写完了需要思考半个月的题，我可以花1个时辰细细批注，也可以只用眼下半盏茶的功夫粗看。你的选择是什么？自然是。江离住了口，他顷刻间明白过来，教得早并不是一件值得夸耀的事，这显得他没有足够重视，太自以为是了。薛战是在敲打他，回去再磨一磨，拿出来的成果他才会花精力去批改。先生，我想请您现在看，即使只有半盏茶也好。我并非轻视您出的题，而是今日您正好在郡主房里，我遇上了，又正好带着功课，我不肯什么都不做就这样走出去。如此也罢。说完一张张的看起来，他翻完前几章，长眉微蹙，面上略无轻松之色。江离的心悬到嗓子眼儿，握着杯子掌心都烫红了。半盏茶过去，薛战终于放下了纸。江离抬起眼睫，满心期盼。第1篇中规中矩，第2篇太匠气，第3篇太奉承。这不是我想看的文章，是我改不了。若是上考场呢？读书不只是为了科举考试，我从来不喜学生抱着考中的心思去写我部的功课，揣度我的偏好，却隐匿自己的想法，这没有任何意义。国子监里出卷的博士有很多，如果你想得到认可，换一个先生，不要来找我。还有其他想与我谈的吗？先生下次会讲是什么时候？初8在1斋。我会再来恭听。请你保重身子，切忌熬夜，不要像昨日那般惊吓到旁人。江离再也待不下去，吃力的起身，朝他行了个礼，逃窜似的出了屋门。薛战望着他仓皇离去的背影，轻微的叹了口气。哥哥，你怎么对他那样说话？又逃课了。下午我要和你斋里的先生去判卷，你知道他每次见我都怎么说？我没逃，先生在雪地上滑了一跤，被我们抬到医署去了，大家都回来背书。我听你在教训人，等了好一会儿不敢进来。你好凶啊！就算他写的差，你也不用说那么直白吧？凶？还是第一次有人这么评价他。这位姑娘才华横溢，却不正，有些入了偏道，但心气又极高。如此天赋的人凤毛麟角，不趁早磨一磨心性，往后少不得要碰钉子。若连我激他几句都受不了，自此一蹶不振，那也没必要帮他成事。啊？什么叫入了偏道？成什么事啊？他钻营太过，奉承别人容易，坚守本心难。县玉必然不是富贵出身，来国子监读书，心中所想不同于一般女子，是有抱负的。我不想让这样的人竹篮打水一场空。
你才见他2面，就说这些大道理。我看他初8呀，不一定来。他一定会来。我很想看看，他写了半个月的文章，到底能精彩到什么地步。江离失魂落魄地沿着小径走出竹林，方才的对话一遍遍地在脑海中回荡，反复鞭尸。他后悔的要命，等一等再交给他不行吗？谁给他的底气啊，让他这般妄自尊大？薛战一定觉得他是个坐井观天、自命不凡的学生啊，这多好的机会啊，被他几句话给弄砸了。贵堂不过是旁门左道，如何能与正统学府相比？哎呀，他真是太天真，太着急了。突如其来的绞痛让他腿一软，就这么倒了下去。夫人，太医怎么说？夫人昨晚没睡，今早又劳了神，脉象很虚。我给夫人擦了身，春燕姐正在熬药，等喝完睡觉就好了。江离披着头发，嘴唇半分血色也无，苍白的怕人。楚清雅抚上他的脸颊，屋里这么热，他的皮肤却像个冰块，还不停地冒冷汗。才去1天，怎么就成这样了？他后悔自己由着他胡来，坐在床边用掌心暖他。江离被人声吵醒了，撑开眼皮儿，模糊地看到一个熟悉的影子在身边。还难受，要不要喝热水啊？早上吃东西了吗？我肚子疼，好疼啊！我在这儿，没事啊，喝了药就不疼了，药马上就来了啊！我要死了，我都看不见你了。楚清雅被他说的眼睛发红，颤着声：“阿离不会有事的，乖，不哭啊，我就在这儿，你摸摸。”江离冰凉的手扣住他，睫毛一扇就挂下一串泪。我哪儿都不去，我就在这陪阿离，别怕。他们都说成了亲来月事就不疼，怎么我嫁给你反倒疼起来？定是你不好。是我不好，是我不好，都是我不好，都是我不好。我让你打，夫人消息了没有？江离哭着哭着又没力气了，趴在他的怀里，眼皮儿渐渐合上。很快药就端进了房。楚清雅哄着他喝，他此时也不敢不喝，只是喝一口就要朝他哭2声，说这个难喝，讨来他不厌其烦的安慰，才肯继续咽。一碗药配了几10句甜言蜜语，这才得以灌进肚子。江离扒着温暖的身躯沉入睡梦，汗缓缓地收了，嘴唇也有了血色。然而没睡多久，饥饿就让他恢复了意识，有什么东西弄得他身子发痒。他睁开眼，这回能看清周围的景物了，却见一个黑沉沉的脑袋埋在自己身上，到处嗅。他凑到肌肤上，左闻闻右闻闻，把他全身都闻了个遍，确认这是龙脑香，加了些白沉香一起熏的。你是狗吗？你早上见了谁？你身上都是他的气味，你们做什么了？大人，饭菜好了，快让夫人吃些吧。夫君，我饿了，再不吃要饿死了。日日都说死，也没见你。我肚子疼，好疼啊！楚清雅一时分不出他是真疼还是假疼，总之应该是真饿。沉着脸把他拎起来，拿柔软的狐裘裹了一圈，在他身后塞了2个圆枕给他靠着。什么大事儿值得一宿不睡啊？今日还劳神，当身子是铁打的。我只1日没看着你，你就这般胡闹，以后不许住在外头了。我盯着你吃药睡觉，就是天崩地裂不许费心。想到昨晚辛辛苦苦的写功课，江离没绷住，眼泪扑簌簌就下来了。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有谁欺负你了？你跟我说，我就跟他拼命。没有人欺负我，分明就是有。他没欺负我。谁啊？
薛先生。楚清雅就知道他要往薛战的身边凑，天王老子来了都拦不住。他妈你怎么了？打你了还是骂你了？他很不喜欢我写了一晚上的文章。就为了这个激动的气血翻涌昏厥。楚清雅转念一想，当日他把他从牢里捞出来，只说了个一等，他就跟踏进鬼门关一样，倒也不奇怪。哎呀，好了好了，收收你的性子吧啊！你还能按着他的头，让他像我一样对你言听计从啊？我来看看你到底花一晚上写出了什么大作。江离嘴里的汤还没咽下去呢，往床下一跳，跑到长案边，把书袋里的白马纸揉成一团，就要撕掉。你还敢跑还敢跳？他大步上前，一把夺过稿纸。我写的不好，你别看。他薛战说不好就不好，你等着，我今儿不把你夸成100句，你就把我休了，如何？江离红着眼圈，破涕为笑，被他重新抱上床，在脸上亲了一口。乖，汤喝完，我替你改改。大人，衙门里差人来问，您还过去不？江离都疼成那样了，他还去什么衙门呀？你就同他们说，我去大理寺卢少卿府上了。那是他姐夫的爹，能帮他圆谎。楚清雅先读讲义，再看文章，不知看到何处，诧异地笑起来，足足过了1炷香才放下，点着头。薛战说的不错，你这文章我也改不了。江才子，你倒说说，凭什么你熬夜写一宿，别人就必须觉得这东西好啊？就因为你把自个儿弄得憔悴不堪，他就要心疼你，给你披个甲啊？世间没有这样的好事，要是有的话，苦行僧也能做宰相吧？哼，定是你不会改，才说改不了。我虽没上过国子监，好歹也是中过戒元的进士，殿试也曾问过举子对策，文章的好坏我分辨不出来。你写的这玩意儿就是投机取巧，我给你改的再好，底子错了，非得重写不可。你别不乐意听啊。薛战是什么人呢？他爹是晋武侯，他娘是大长公主，他是家中唯一的儿子，生下来就不知道公吏2字怎么写，要不怎么会考中探花不做官，去国子监当教书先生啊？俗话说人以群分，他最爱淡泊名利，最讨厌的就是趋炎附势。你这般写他的功课，在你眼里是行卷，在他眼里是攀附。我没想攀附他，我只是想让他看得顺眼。你进入国子监读书，就该彻底弃了过去的身份，别总把自己当成贵堂的家手。家手只需揣测考官心思，捡他们爱看的写。但薛战不吃你这套，你越讨好，他就越觉得冒犯。你瞧瞧他是怎么说你的啊？第一篇中规中矩，是因为呢是乡试原题，你按考试的路数来写，他按阅卷官的身份来评。第二篇太犟气，是因为你看他讲义里引了许多古今例子，就以为他爱这个，3步一用典，5步一引言，写得花里胡哨。第三篇太奉承，你自己明白，几乎是把他的论调复述了一遍，用些春秋笔法歌功颂德。江离拉着脸哦了一声。你想行卷，不如把你的郑伯克段余言给他看，他或许还会赏识你。说实话，我在贡院看你的卷子，写的最好的就是这一篇，有理有据，别具一格，不然陛下怎么把你调到榜首？其他都和范文似的，规规矩矩，不出挑。其实那道题我也没有全瞎写，差不多是那样想的。我明白。你明白？江离望着他，眼睛一亮。你就是怕别人问才说瞎写。江离好一会儿都没说话，原来他真的懂啊。骗子！哎，才说的好好的，怎么又生气了？大骗子！你刚才说要夸我的。夫人的文章虽不讨薛世子喜欢，却甚得我心，字字珠玑，出神入化，令人拍案叫绝，简直是陆机在世，才比攀越。这只是1句，还有99句呢，不然就休了你。
楚清雅都服了他了，来到床边把他一搂。真夸不出来了，亲你99下好不好？不行。他的唇已然雨点般落下来，耳鬓厮磨间，他的气息盖过了那股幽淡的龙脑香，嗓音低低的：你跟我离开永州时，说自己只有考试一项厉害，其他都糟糕得很，所以拼了命的证明，讨人褒奖。别人敢在这上头损你一句，你就气得像只河豚。可你别处也很好，哪里糟糕了？但凡头脑清醒的人，都不会因为你写了几篇不顺眼的文章就认为你不好。我真的没那么好。不许说自己不好。你看我们这些当官的，便是不好，述职时政绩也吹得天花乱坠。你啊，就是脸皮太薄了。你脸皮厚。你也学学。我学不来。那可不成，你会看眼色，是当官的了。楚清雅支着下巴看他，领口敞开，露出了一片光洁胸膛。江离鼻尖忽一动，狐疑地凑上去闻了闻。你身上怎么有血的味道？还说我是狗，你才是狗鼻子呢。昨儿我去牢里审犯人，动了刑，血喷了我一身，回来洗了半个时辰。江离睁大了眼，想象不出他动刑的画面。他认识他这么久，他再生气也是斯斯文文的，从来没有见过他动手伤人。你还会严刑逼供啊？我以为你只要下个令，抄家砍头。我都做到尚书了，能不会这些？傻姑娘，我16岁就会杀人了。可你一点也不像会动刀的样子啊。我刚上任就去朔州那鬼地方，不会动刀早死100遍了。你再睡会儿，我还有事要办。哎，江离觉得自己这么黏他，忒不像话了，好像他喜欢他似的，脸都丢光了。于是想出了一个正当理由，委委屈屈的：你说话不算数，还有35下呢，要么就夸我35句。你数着。然后一个不落的把剩下的亲完了。你走吧。楚清雅暗骂一声，这没良心的小混蛋。晚间太医来了，楚清雅去花厅招待，说了些病情。疼起来就像生孩子，我都怕他一口气上不来就这么过去了。小阁老说中了，生孩子比这个要疼10倍呢。真有那么疼啊？女人生孩子是要把寿数搭在里头的。之前开的药是化瘀的，有没有什么药吃下去每个月能按时来月事啊？宣宗的时候，宫中的娘娘们服避子汤，那药方能让女子行经通畅，也就怀不了龙种。只是劲儿太大。老夫多嘴问一句啊，小阁老家中不催夫人吗？楚清雅不好说，夫妻俩都不想养孩子，婉言道：催是催，但眼下朝中内忧外患，没法把家父家母接到京城，让他们含饴弄孙啊。老夫将那药方改一改，只是需连日服用才可见效。是药3分毒，天天都吃，那还不把人都吃成药罐子？可有什么药是给男人吃的？老太医听了直笑。小阁老如此爱护夫人，属实难得。那老夫试着配一配。您费心了。先生若有中意的高徒，与我说一声，可报与内廷，让他在宫中行走。送走客人，又来了个资医卫，是派出去盯着鱼饵的。狱里放出去的那个疯子，乱走到开阳大街上，蹲在酒楼门前和几个叫花子一起乞讨。他有求生的本能，饿了知道吃，冷了要找地方避风。有谁给过他施舍？大多是心善的妇人，上了年纪的商人。说是看到他背上的纹身，大约就不敢施舍了。南越人把同族看作手足，若圣经真有那么几个活的南越人，见了他定要去接济。你们把所有与他接触的人记下，看他最后撞到哪条巷子里去。冥冥之中，他就是觉得京城的某个角落藏着秘密。
贵堂的邱堂主和易容师就像人间蒸发了，无迹可寻，只有从别的线索开始找。留给他的时间不多，他得在齐王有所动作之前钓到大鱼。想到他那位难伺候的夫人曾经信誓旦旦的要帮他，他不由叹了口气。他连家都不想回了，一门心思的求学问，还有余力帮他啥呀？从40到50，江离看着同窗们兴致勃勃的进去，垂头丧气的出来，心里不免打起鼓。等到他前面那人拿着朱批哀叹着离开，里边终于传来了清朗和悦的一声：请进，多日未见，何事如此欢喜？因为能见到先生啊。现欲这么说，我实在惭愧啊，我是说因为能有幸与先生当面谈论功课。请用茶，容我将你的功课找出来。江离哪能让他动手啊，赶忙弯下腰，从筐的最底下抽出一份穿着红棉线的册子，眉眼弯弯的递给他。这就是了，望先生不吝赐教。自下了课，你一直在外头站着？来请教先生的人太多了，我或许要看1个时辰，该用午饭就过去，不必等我。先生，我等你。薛战看着文章，江离则看着他，一时间屋里静谧至极，只能听见雪片泼在窗棂上发出沙沙的轻响。此情此景，江离忽地想起一句戏词来，说的是杜丽娘小姐在闺楼上窥春景理春妆，晴空下的蛛丝网被风吹得摇曳荡漾，像飘动的春心。这大雪天儿，江离手中热腾腾的蛛丝好像就吹到了满园韶光里去，戏谑的遐想很快随着茶雾散尽。写的确实很好，不落窠臼，看得出功底深，悟性也高。如果你不介意，我想将你的第1篇略修几个字，当作今年乡试的成文交于礼部，其余2篇用作月课的范例，让学生抄了贴在率性堂的廊上。江离差点激动地跳起来，使出浑身力气压抑住，笑开了花。多谢先生夸奖，能不能将姓名匿去？我不想让人来盘问。你倒是不客气，旁人总要说个谬赞。这3篇你做了多久？小半个月，构思了3天，写了4天，改了5天，昨晚觉得字不好，重抄了1遍。这样努力，却甘心匿名吗？我不常引荐学生，你写出这样百里挑一的文章，我理应与你些好处，否则过意不去。你想做什么事，见什么人，都可与我说。先生明鉴，我来国子监，想见的人就是您，想做的唯有一件事，就是去考试。我此生若不能凭自己的身份考一次科举，便是死也不能瞑目。我听说率性堂就读的监生可以通过筛选参考会试，所以托人弄了个监生的身份，想先通过分堂考试进率性堂，然后再做打算。我知道在先生眼里考试不算什么，可他对我很重要，先生能否帮我？读书人考试是为了做官，你是为了什么？我恰恰是倒过来，我考试只是为了证明读书人的身份。寻常男子的选择对女子来说难如登天，我有个妹妹，所以明白。我观你的策问判词，只有练习过成百上千次，才能到这样炉火纯青的地步。我不知你家里的景况，但必定不是一般人家的闺秀。大燕立国200年，没有女子参加科举，你要上考场，就要承担被问罪的后果。大燕律中用的词是各地举子、国子监生，没有写明男女，国子监也没说让女子进来读书。薛先生，您当时是怎么将郡主送进来的？自然也是因为国子监的条例中没有写明男女，写的是3品以上京官子侄孙辈受荫肄业。白露虽贵为郡主，但来此读书不是世间常理，便是我也不能给她一张见照。为了将她送进来，我同祭酒送了些礼，还答应在此授业满5年。先生这等身份也要送礼吗？
你莫要把我想得神通广大。在京城中，除了陛下，只要和官子沾边，就免不了人情往来。我知道，先生最多只送，绝对不收。哼，他家那只狗也会叼着拜礼到处跑，但从来不收下属官员的宾敬探敬，所以啊，成婚之前抠得要命，守着俸禄不花钱。不说这个了，仙玉，你若有机会上科场，想过考完要做什么吗？我还没想好，不过如果能中进士，路就多了，可以编书修史，也可以开个私塾，教女学生读书，总之能自己赚点银子，无论做什么都心满意足。可有想过当吏士生？国子监有一小半学生是不上科场，而去衙门官正的，做满一段时日就封官外放，其中有不少学官负责各地科考。先生好意，只是我早上起不来，不想点卯。仙玉，当先生教课也是要点卯的，要是迟到就得扣月俸，迟到3次，年底的考核就过不了。我进国子监啊，起初是做助教，3年迟了2次，还是祭酒看在我编书的份上，才没阻得我升博士。那就只有编书不用点卯了。早听说先生在编书，是什么书啊？先帝看重教化，我奉他的命，编纂历朝科举文教的史书，赐名叫《贵鉴》。啊，那正好是先生擅长的。我看过先生春闱的答卷，策问里就写了教化育人，写的真极好。不敢说擅长，只是做起来顺手些。你可仔细想想今后的打算。我们可以先走第一步，本月下旬的分堂考试，我会向祭酒和司业提议，往年都是分5个堂，今年或可6个一起分了。至于提出的自然要难些，你答得出类拔萃才能进帅姓堂。若能进来，我就将你调到我斋里，日后举荐也方便。先生真好，我从前虽未见过先生，但我知道先生一定就是这样的人。是你很好，我只是惜才。有消息了，我会派人通知你。这段日子好生准备，有什么疑问尽早问我。他才说了个好，肚子就嘹亮的叫了一声。实在抱歉，过了用饭的时辰，我这有从府中带来的糕点，你拿去吧。说着走到东厅，把茶几上一个系红绦的檀木盒拿过来。这个不甜，好吃。我也不大爱吃甜的。门突然被推开，一个人影跑进来。哎呀，我都冻僵了啊！仙玉姐姐，啊，你也在啊？耽误先生了，我这就去用午饭。请便。哥，你还没用饭啊？你从慧光寺来的？母亲找我又说那事儿，你懂的吧？那，这是母亲让我给你的荷包，是表姐做的。薛战没接，屈指在他脑门上敲了一下。在外头也这么口无遮拦？你不回家也没用，这个月我办生辰宴，表姐也来。一股极淡的花香从他的身上传来，江离脑子一炸，差点拿不稳盒子。仙玉姐姐，你去哪儿用饭啊？这个时辰饭堂都关了。我出去随便买点。哎，那咱们一起去，我也没吃呢，东西我带到啦，走啦。江离僵硬地随着他走出了仪伦堂，心中飞快地盘算着此人到底是不是薛白鹿。这香味他不可能认错呀，就是用来变声的碧丽虫，只不过比他在贵堂里服药后的香味淡不少，常人闻不出来，但他的鼻子很灵。金玉姐姐，你有忌口吗？没有，都能吃。我请你吧，你哥哥帮了我的大忙。那也行。念4是我生辰，到时候我就在家请你，你千万要来啊。江离自然一口答应。两人寻了栋生意红火的酒楼。薛白鹿看他酒量不错，要是来小日子就不能喝。你现在有吃药调养吗？原来就有吃，只是药太苦了。哎，别动。江离忽然用拇指按上他的额头。哎呀，虫子飞了。
他掏出帕子擦手，同时确认了一件事：面前这个是真的薛白鹿，没有易容化妆。那他身上的香气是从哪儿来的？当晚，江离带着阿芷回府，楚清雅还没回来。用完饭，阿芷就要做功课。助教部的课业对8岁的孩子来说比较难，但在江离的眼里就太简单了。翻着经书，耐心跟他解释，问他会不会，他把头指点，写的时候却支支吾吾，半天憋不出一句话。江离起先还是温声细语的，后来就变成了火冒三丈，感觉自己下一刻就要抄起鸡毛掸子揍小孩了。看在他同自己笑似的面孔上，还是忍忍算了。我在你这个年纪啊，都已经去考试了。你原先在家练字读书，不是很自觉吗？相府的私塾哪比得了国子监？一日要背许多课文，姐夫都是好好的跟我讲。姐姐你凶神恶煞的，我就是会背，也被你吓得忘了。还敢顶嘴？背不了就练字，一天100个。我教不了你了。你要是给我生个外甥女，她肯定特怕你。小许就怕他娘，他娘也天天冲他发脾气。我才不生呢，生出来天天管他做功课，至少折寿10年。这话一说出来，就犯了大忌讳。他怕门外的侍卫听到，于是咳了一声。你姐夫暂时不想要，生出来也是他管，他不是会教小孩做功课吗？小宝宝是怎么生出来的？练你的字，平日写字也这么多废话。哎呦，真是管不了了。你回来也不知道去后头看看，我替他做了3首诗，他还说我做的没你啊！他突然一嗓子冲来，把他手里咬了一口的梅花糕抢过去。你干什么抢我的呀？这不还有吗？这是人家送我的，你去吃你买的那些不行吗？这个又不甜。我就吃了一口，弄得跟我抢你的银子似的。楚清雅神色忽然变得狐疑，端起盒子放在鼻下细细嗅了嗅，除了糕点味儿、米酒味儿、火锅味儿，还有一股似曾相识的可恶的香味儿。江离腹诽一句，真是活见狗了，这都能闻出来。说，薛战今日同你续了多久？才第2面就下聘礼了，明儿是不是要来我家里抬嫁妆？龌龊！你以为他跟你一样，成天想着女人？我中午给他看文章，错过了饭，他才给这个的。侯府给世子做的腊八糕点是能随便赏学生的吗？一赏就是一整盒。我又如何成天想着女人啊？你这信口雌黄的毛病就是不改。你就是天天想，我不是女人啊。我是想，我现在就想。不许想，我还没吃饭呢。他给你的就当成宝贝，又不好吃。楚大人，世上又不是只有甜的才好吃，真不知道你的口味是怎么养出来的。还是家里太富裕了，从小吃得起糖。他坐下来，把一只青花碗推到对面。这么多饭菜你不吃，偏要吃我的点心。过来呀，粥都给你盛好了，还要我请你啊？楚清雅满身怨气地走过来。你如今说话就跟我爹似的。好儿子啊，别恼，给你加个蜜枣。你敢不敢让薛战看看你这副猴样啊？他要是能看上你，我从玉桥上跳下去。那可不敢，我在他面前知书达理，温文尔雅，冰雪聪明，勤学好问。他一见我写的文章就移不开眼，一见我这个人就想抬举，还答应我帮我在国子监里斡旋斡旋，考试分到帅县堂去呢。江离喝着粥，嚼着羊肉馅的扁食，说起今天的经过，犹如考中了状元般眉飞色舞。楚清雅听着也知道他对薛战的心思没到那个地步，但心里就是不舒服。凭什么在他面前就张牙舞爪、刁钻刻薄？哎，你知道我今天还发现了什么？嘉惠郡主身上有碧丽虫的香味，她肯定碰了易容过的人。楚清雅放下筷子，微微蹙眉：“你先吃饭呀，吃完再想。”你非得这时候跟我提这个，我还能吃得下去吗？哎呀，你去衙门再想嘛，下职了就好好休息。果真今日心情好，
都知道体谅他了，想想还是不放心，把侍卫叫了来。无妨，夫人知晓。派去盯梢的兄弟半个时辰前回话，说那个疯掉的南越人这几天流落到永宁坊，他白日在街上乱晃，衣不蔽体，又脏又臭。城南佛门信众多，时常有人给他施舍剩饭，还有人给衣物，给铜板。夜里他住在西街的桥洞底下。前日傍晚雪大，万兴玉器铺的伙计看他可怜，给了他一张破毯子，让他在马厩过夜，住了2夜。把赠冬衣的那人查查，衣上偏就遮住了纹身。玉器铺只有一个伙计接济过他。那是个大铺子，生意极好，里头的人忙起来脚不着地。那伙计也是扔破烂的时候正好看到他，不然顾不上的。生意真有那么好？我正要寻个铺子买玉器呢。这个月佳慧郡主做生日，我瞧他房里的砚台笔架都是玉做的，猜他爱这个。从库里支一个，宫里赏的就罢了，还跑什么腿啊？楚大人，宫里的宝贝他见得少吗？拿我的银子亲自跑腿给他买，和不花1文钱轻轻松松拿一个送过去，这能一样？别出馊主意了。回夫人，他们是100年前传下来的老店了，老板手艺高超，什么金的玉的都能雕，曾经还领了学徒去内务府造办处呢。多谢，那我去逛逛。后日休沐，我陪你一道。侍卫见状，识趣的退下。腊八之后，雪霁天晴，街上的行人多了起来，坊间巷里处处是采买年货的百姓，也有带蜜梨的贵妇小姐结伴上市集看热闹。两人为了不引人注目，都做平民打扮，一路上打打闹闹。过了午时，终于到了永宁坊。你看，这个倒好。这个也有9层。还是咱们的更好，这么多年我没见过比那更精巧的。这位爷，您说还有比这更好的呀？哼，这可是我们老板亲手雕的，天底下只有他能雕出9层能转的球来。那说不准我们家的象牙球就是他雕的，上头还有字。夫人，您别蒙我，象牙比玉更难雕，前边是实心的，后头是空心的。您说雕了9层，那得用多大的象牙呀？况且雕花还要刻字呢，这可不是一般的费功夫。江离无意与他争辩，顺着他的话。我夫君的象牙球是定亲礼，所以他觉得更好。劳烦你将那边的捣药玉兔装一只最贵的匣子给我。那是，自己顺意的东西才是世上最好的。结账装了盒给他，里间的布帘缝里传来一声唤，他高声应了，拱手道：您2位慢走，今日店内有贵客，缺人招待。说罢，携着算盘走进去。楚清雅对江离使了个眼色，两人也跟在后边静悄悄地进了院子。看到伙计进了后厢房。这就是那个疯子？这毯子换过了，一点儿不破，给他冬衣的也是这铺子老板的女人。厢房里传来熟悉的声音，江离还未来得及开口，门就从里面拉开了。说时迟那时快，他鬼使神差地拽着楚清雅闪进了马厩。小院中，刚走出房的薛战抬起头循声望来。嚯，这大冷天的，马也哼着。进门时听说你这收留了一个乞丐，住在马厩里，老板果然心慈啊。小侯爷连这都知道？咱们菩萨佛祖雕多了，自然得做些善事。况且又是年关，若是这人在我店门口没了，这不太吉利呀。给小妹的生辰礼就劳你亲手做了。她属兔，又极喜欢这个。7岁那年，王总管送了她一对红眼睛的白兔，说是你在山里捉的，她到现在还记着呢。那可不是，兄长就说郡主喜欢。真是英雄所见略同啊！江离不由在暗处扬起了唇，而楚清雅的脸色快黑成锅底了。兄长原是在内务府当差，就凭这个得了大长公主青睐。他雕的比我更好，只是多年不做手艺活了，外人也不敢叫他做。小侯爷此前没去慧光寺找他。入了冬，母亲闭门养病，离不开王总管，我不便去叨扰。两人的说话声渐渐消失，江离放下心，拉着楚清雅出来。其实我是怕他认出。哎，
楚清雅把他当个包袱，冷着脸往肩上一扛，大步流星的从玉器铺的后门走出去，惹得路人纷纷看来。哎呦，这光天化日之下的，哎呀，这等做派！好在马车就停在东街上，他刚把江离塞到车里，江离就砸了个雪球过来，也不知是在哪个旮旯角抓的，正中他的面颊。你要不要脸啊？到底是谁不要脸呢？他就是认出来你又如何？你跟我一起在他面前就心虚成这样，我才是你明媒正娶的夫君，怎么就见不得人？连珠炮似的一串话把江离逼得直往角落里躲。那个是明媒正嫁。楚清雅语塞，自知失言，怒不可遏。给我过来，认错！江离身子一缩，我不过来。他不过来，楚清雅就过去。江离羽节一垂，两丸黑瞳往下瞥，分明是个心里有鬼的模样啊！楚清雅恨得咬牙切齿，抬起他的脸使劲吻上去，舌尖撬开唇瓣，肆意扫荡。紫苏的清香带着点蜂蜜的甜弥漫在唇齿间。他的嘴里有糖似的。车里燃着炉，温暖如春，身子微微发汗。你说心虚什么？喜欢我亲你又把我藏起来，我难道是泥做的骨头，就这么好糟践吗？还没有人敢把我拉到畜生棚里躲藏。我声音又没变，他要是认出来啊，看到我嫁了人，肯定就避嫌不帮我了。我才没有喜欢你亲我，你乱讲。你就作。是谁让他亲99下的？下床就忘了是吧？他现在就是要让他想起来，把他拽到怀里，细密的吻落在他的脸上，势不可挡的往下移，把袄子的襟口弄得凌乱。江离思绪乱糟糟的，光天化日之下他喘得这么厉害，真是太没规矩了。你不喜欢我亲你，那你喘什么？江离的呼吸顷刻间停滞了。原来里头有他自己的声音吗？你嘴唇又被封住，他温热的手指触到丝缎般的肌肤，摩挲出一层细细的战栗。我知道我在做什么。你敢！他接着吻下去。外头太阳高照，街上人潮涌动，楚清雅就是敢在这密不透风的车雨里撩起一池春水。江离觉得自己很没骨气，徒劳地推拒着他，被他温柔缱绻地吻了一通，还是担心外面会听见。然而到了眼下这地步，便是吃了清心丹也安分不了。楚清雅耐心地伺候了一阵儿，附耳道：夫人想来也等久了。江离缓了一会儿，才绝望地发现自己叫出了声。江离软绵绵地趴在他的身上，红着眼眶瞪他，依然是平日里不服气的模样。嗔怪的目光却透着千丝万缕春情，分明是在撒娇。楚清雅爱极了他的小性子，逗他：夫人这下怎么哑了？是怕人多不成？此时车子倏然停了，许久没动。怎么不走了？大人，路口是安阳大长公主回靖武侯府的奉驾，世子在前面骑马开道呢。楚清雅暗骂一声晦气，那姓薛的怎么阴魂不散啊？哪儿都有他。才在铺子里害他夺马厩，这会儿又堵着路不让走，真是八字和他相克。低头一看，江离竟侧头转向窗，有些要往外看的意思。见他一面还不够，是不是要跟他去侯府里过日子？他越说越气，江离一巴掌扇在他的脸上，可惜没什么力气。他挨了这一下，嘴角却勾起。侯府的车从前头过了，你的薛先生自幼习武，习武之人耳目灵敏，你说他听不听得到这声音？说罢便纵情吻上了他的唇。
外面人马俱静，这响动就显得分外大。不成了，他走火入魔了吧？短短几息，仿佛过了1年那么久。车子又开始走，江离悬着的心刚落下来，楚清雅又把他抱到怀里，牢牢地摁着。他知不知道你跟我在这里颠鸾倒凤，如胶似漆？良久，车里平静下来，一缕哭声微弱地响起。江离仰面朝天地瘫着，哭得直抽抽，浑似被土匪欺负了。你过来。他俯下身，江离带着鼻音。再近点。楚清雅凑近他的脸，啪的一下，清脆的耳光落在右颊上。我可是没把你弄舒服，我只是说说而已。薛战是狗吗？他耳朵那么尖，连这个你听得到啊？你才是狗。他听不到，车夫总能隐约听个响吧？驾车的要是敢乱说，早就死800回了。你别担心，你不喜欢下次就不在这儿了。不过你不是主动的很吗？你不是说这几年不想要孩子吗？刚才你触到江离埋怨的眼神，他改口了。情之所至，一时没忍住。你上一次情之所至，是忘了跟我说第2天家里要来6个朝廷大员，6个诰命夫人做客。以后不会了。太医说就你这身子，头1年不要想怀孕。万一有了怎么办？这一次没怀上，还有下一次、下次，你能保证都怀不上吗？我自有办法。我告诉你啊，别想给我灌避子汤，那东西伤身的。你以后去书房睡，或者我去书房睡。谁要灌你汤了？你先前养身子的药都不肯喝。楚清雅叫老太医制的药还没做好，也就没跟他说这事儿，只问他：你怎么总是把我想得这么坏啊？你对我但凡有对薛战1/10的尊重。又提他，你这人就是斤斤计较，一副小心眼儿，见到比你好的就要踩着他。你说我小心眼儿？我送夫人去国子监读书，让她天天围着别的男人转，天天当着我的面夸别的男人，我小心眼儿。还有，谁说他就比我好？他看起来是君子，谁知道私下里的德行怎么样？伪君子我见得多了，像我这样的真小人反倒没几个。我真心同你讲，像你这么大的脾气，就算没嫁给我，也未必跟他是一路人。我们好歹门当户对，你嫁了他，除了得个教书先生，哪还跟他有别的话说？他要是真君子，白天都不伺候你，晚上关了门，也只会一个样式。我知道你嘴巴能说，论口才你排第1，没人敢排第2，求求你别叫了，烦死了。让我跟你分房睡，想都不要想，我要跟你睡一辈子，叫你下辈子也记得我的好。他这脑袋里装的都是些什么肮脏的东西啊？江离不寒而栗，一路上再无多话。回到尚书府，江离实在是精力不济，泡完澡往床上一躺，什么都不管了，让他吩咐管事料理年货去。成了家果然就不一样了。我家那个侄孙过了年就要定亲，也让他爹欢喜欢喜，兴许病就好些了。家家有本难念的经，楚清雅想到薛战的终身大事被人掌控，颇有些幸灾乐祸，对薛阁老说：千真万确，我成了婚，方知有夫人的好处。世子与我同岁，自然早早成家为妙。只是国子监里女学生少不得要伤心了。国子监里的女学生来不及伤心，正在奋笔疾书。分堂考试定在腊月23，是薛白露生辰的前一天。从初9到22，府里的事务江离一律交给管事打理。每天卯时起床，和阿芷一起去国子监，有时坐轿子回来，用完晚饭再温习1个时辰。你都考过4次乡试了，就这等小考也值得紧张。这些日子你披星戴月，温书比我当年考会试还伤心。我看就是去参加春闱，也绰绰有余。常言道，善泳者溺于水。我从前考了40多场，就是同试，也从未轻视过。
要是笑着进去，天上的魁星会看到，觉得学子不稳重，便不会保佑了。对了，你今天千万不要跟我说笑话。竟还有这等规矩，假手果然精于此道啊！不对，我初见你那日，你哼着小曲儿，都得意忘形的撞到我身上了，魁星怎么还保佑你中了戒元呢？就是我太得意了，所以魁星罚我撞到你啊，生出许多事端来，差点把命都搭进去了。那个名不副实的戒元是陛下钦点的，跟魁星没关系。楚清雅却想，那魁星着实是个有良心的好天官，还管月老的差事，何该烧炷香谢谢他。江离掀开围帘看外头，一弯银月还挂在天上，苍穹的黑色淡下来，东边泛起青蓝。每次我离家出去考试，娘前一天都会给我开小灶，早上是及第粥，中午吃状元饭，晚上有定胜糕。每年正月里还会去魁星阁上香，他是真的希望我考状元。我以前还嫌他手艺不好，他让我带几块糕走，我转头就给了对门的穷秀才。凡事看结果，岳母大人若在天有灵，定不会怪你。你也做了善事，积德自会有福报。可是他做的真的很难吃，那秀才最后也喂狗了。那你给狗添了顿饭，也算积德。枪离嘴角一动，险险地止住了。都说今天不要讲笑话。好好好，那我说个别的。我参加会试第一次来京城，不知道这里都是利害关系。我爹虽是个小县城，家里却有几个祖传的田庄，还算殷实。爹给了我100两银票，叫我出门不要省钱。我呢，就住了个最好的客栈，里头全是考春闱的富家子弟。那时京中在传璧山县出了个15岁的解元，把我捧得极高。我说话便不知分寸，得罪了人。客栈有个考生的父亲是3品官，这人是个草包，很看不惯我，但又怕我盖过他的风头，便让他爹找了考官行贿。那考官知道让他考中，众人会不服，干脆把试题泄了出去。局子里有不少人买到了题。他胆子也太大了，听说后来被先帝砍了脑袋。对，就是他。我即便知道客栈里的举子在私下流传考题，也不屑去问，以为能凭真才实学考中贡士。结果是考中了，但姓榜上排倒数第3。你猜是什么原因？那3品大员去行贿，拿了500两银子，400两保他儿子考中，剩下100两是专门用来压我的。这等气量狭隘的鼠辈，做了官就要维护一方。姓榜一贴出来，我看到名字快气疯了。可我爹娘在京城没有任何关系，帮不上忙，我也心高气傲，做不来拿钱换名利的事。后来过了几天便是殿试，我有心在皇帝面前大展文采，发挥得不错，但他就是把我定了进士的最后1名。为什么？你哪句话得罪他了？我并未得罪他，而是他本就不喜欢我。至于原因我不知道，也不想深究。我是弘德元年璧山县的唯一一个进士，家里高兴得不得了，县衙还放了爆竹庆贺。可我病了一场，在翰林院当个庶吉士，浑噩度日。第2年宪宗点了我去朔州当县令，我走得很干脆，至少是个做实事的官，有往上升的指望。他也算成就你了。朔州虽然偏远苦寒，但人杰地灵，你任期正好遇上北地南侵，修原县算是大功臣。我知道城里有个黑袍小将深夜骑马出关去了西可汗大营，劝说他不发兵，还探到了敌军动向，因此先帝才能以少胜多，歼灭东可汗的大军。你在那儿干了3年，想必把这一笔算上政绩了吧？没想到这事儿学战也知晓，还拿来给学生上课。其实也是天时地利人和。那年掌兵支援北境的是楚王，后来登基做了皇帝。他在军中历练多年，向来喜欢有胆识的年轻人，所以不追究私自出城的罪过，还把我调回了盛京府做通判。那人你见过吗？就是个巧舌如簧、背弃弃义的小人。回了修原就把西可汗送他的2个护卫杀了，免得让人怀疑他通敌。他正是比权量力，敌我分明，杀伐果断。成大事者有几个心软呢？夫人就这么赏识他？
薛先生赏识的人，我自然也赏识。一句话又让他沉默了。你说你最恨舞弊，当年受贿的考官死了，那个行贿的考生和他爹呢？他父亲你认识，就是相阁老。我以为你们私交甚好，上次他来家里赴宴还跟你说说笑笑的呢，你竟然没跟他对着干。我跟他对着干做什么？当初我从6品通判升到3品侍郎，是他向斗生看先帝眼色，在早朝上领头提议的。他那个草包儿子强抢民女，打死了人，按律要偿命，被我抓到了把柄。我给向斗生报了信儿，说我能做侍郎，就可以斡旋朝审的命案，他便答应和其他人一起保举我了。那案子最后怎么判的？当然是按他的指示办，只他儿子福伯染了10疫，死在狱里了。话说到这个份上，他也懂了。你还挺……相阁老没怀疑吗？你知道他有多少个儿子？一个没出息的庶子，死了便死了。只要我给他的好处足够多，他还得谢我。科长行贿在高官之中算不得大污点，我要是揭他老底，他也是个腰斩的下场。向斗生现在是安分了，甩手不管内阁的事，跟我客客气气的。江离唏嘘不已，他想问他身上有没有把柄，做没做过亏心事儿。话到嘴边又算了，人性是经不起考验的，何况是位置这么高爬得这么快的官。说他没有些狠辣的手腕，没暗地里整治过几个人，他自己都不信。惊到你了？我从来不是君子，官场上的蝇营狗苟我没少做，也做得如鱼得水，只是有2样不做，一是贪污受贿，二是给活人安莫须有的罪名，所以看上去约莫是个清官。自古承天大任的官都有1-2个贴心的知己，不然太孤寒了。管仲有鲍叔牙，陈仲有雷毅，范氏有张绍，你这个清官难道就没有一个8拜之交？他叹了口气，眼神微微飘远。我的莫逆之交早就不在这世上了。我见你最早写完，趴在那儿睡觉，可是有什么话要留到现在说？没别的事，只是想当面谢谢先生为我破例。郡主回去了吗？他闹脾气，先走了。他是否给了你生辰宴的请柬？这孩子总是忘事。府门口的家丁看到这个，才让客人进。明日有时，当在府中恭候。一定要上那儿去啊？嗯。不就赴个生辰宴，一回来就翻箱倒柜的找衣裳。你是去选秀，还是去择婿呀？你也穿好看些，随我一同去，这样择起来有个比较。我就是死了，烧成了灰，也不往那晦气的靖武侯府飘。别闹，我要睡觉。楚清雅觉得他还能再来一次，可看江离满脸困倦的样子，诚是经不起折腾了。你要去就穿件棉裤，外头罩件厚裙子，不要2件裙子叠着穿，里头窜风，我一摸膝盖都是冷的。不要穿裤子，好麻烦。楚清雅像是对穿衣起了兴趣，念叨着柜子里的衣服，什么花纹好看，什么料子防风。江离把头埋在他的胸口，困得不行，左耳朵进右耳朵出，听着楚清雅低沉的声音，沉入梦乡。第2日懒懒的起床，日已过午，晴光照着满园盛开的腊梅，幽冷香气渗入窗棂。怎么不全都晚上去啊？你不懂就别说话。我全都晚上去插个素簪子，那是去给15、16岁的小姑娘过生日吗？那叫去庙里上香，嫁了人才赎妇人节，这样说别人不会问。他在国子监里可没说自己是1品诰命夫人，否则这个学士上不成了。能不能不去他家，就在这陪我？我给你画画，你不是愿我毁了你的画像吗？妆罢立春风，一笑千金少，夫人当的这句好词。哎，哪家立春风的千金小姐穿大棉裤啊？真的不能留下来陪我？请柬都收了，不去怎么行？昨晚不是陪你了吗？你这人怎么都不知足？让你戴张面具一起去，你又不肯，
还想把我关在家里，烦人！我去干什么？藏在侯府用金砖砌的马厩里，看你和他谈笑风生啊！你把我那官帽刷绿了带去，就当是我去了。你要是不放心，他以为他会发个誓，结果他却接，就把我休了得了，我爱上哪儿去上哪儿去。随后拉起他的爪子，敷衍地亲了一下。这样好了吧？收拾完就挎起搭脸，高高兴兴地出了屋。哼，这点小恩小惠。他的身影经过窗前，楚清雅探了个头，喊着：晚上一定回来，要敢留在他府上过夜，我明儿就找个由头带人抄家去。来的都是女客，府门前有专人搜兵器，侍卫不能进，侍女可以。夫人和小姐先进去，我们几个想个法子混入。晋武侯早年是带兵的，府上养这些武艺高强的护卫，不好对付。春燕也会些功夫，再说君主和长公主在的地方，肯定防护周密。你们藏在暗处，指不定被当成刺客发现了，那时我也不好解释为何带着宫里的侍卫。你们干脆就在外头等着，我们最迟亥时出来。